来关心侨友会海外民俗文化种子教师培训班，今年开始进阶为海外华语文教师文化教学培训美加精英班，而亚特兰大的三名老师也在培训之后将实际所学传授给当地30多名华语文老师，要来传承中华文化。亚特兰大30多名华语文老师陆续报到，参加亚特兰大侨教中心举办的民俗文化种子在地研习班，并由7月份在休斯顿参加海外华语文教师文化教学培训美加精英班的亚特兰大中文学校老师刘成章、张玉华及慈济人文学校老师王蒙慧，将学习成果传授给这些老师们，期望能丰富侨校老师的中华文化教学。侨委会会办这个活动呢，主要是因为我们很多海外的侨教老师呢，他们很辛苦，就是除了要自己备课以外呢，还要自我一些充实哈，就是为了要吸引很多的学生来学习中文，还有那个中华文化。今年是第一次突破，就是变成是一个教学的培训班，是亚特兰大地区有3位老师，今年去休斯顿。参加这个教学的培训班。当天王蒙慧老师以纸鸢遨游为题，讲解风筝的起源、用途与种类，并用气球棒、双面胶、垃圾袋、棉线和马克笔等材料，教大家制作简易风筝和三角锥立体风筝。我这次在这个德州参加了这个文化精英种子教师班，已经是第8年了，所以之前7年都是在亚特兰大，还有其中2年有去其他州上这个文化课，然后今年这个精英班要求老师们回来在地研习，就是把我们所学的交给亚特兰大本地的老师，因为毕竟不是每个老师有机会去外州上课，然后亚特兰大今年没有办，所以我们就传承了这个责任。刘成章、张玉华老师则以台湾弄狮特热闹教学为题，说明舞狮的历史由来、文化意义以及狮子的种类制作、造型、舞法及风格，制作完毕后也教导大家舞狮动作。我们就教这些老师怎么样舞狮，然后呢怎么样做风筝，做3D 的这个风筝，然后呢告诉老师呢怎么样来用他们的想象力做中国的狮子头，然后我们现在在教他们怎么样舞这个狮子，因为这个是中国的传统的文化，所以呢我是希望呢我们老师呢能够不要就是继续的宣扬我们中华的文化。海外民俗文化种子教师培训班已经连续办理7年，为打造全方位华语文教学人才，侨委会今年起将其进阶为海外华语文教师文化教学培训美加精英班，今年夏天分别在西雅图、休斯顿、芝加哥、纽约、多伦多以及旧金山开办6场次，以深度多层次的课程提高学习强度，提升华语文教师专业知能，以增进多元教学能力。台湾宏观电视林玉轩，美国亚特兰大采访报道。